热线十二今日关注：河南项城，农妇李桂英追凶17年案将重审，被害人家属索赔190万。山东青岛，女子违规携带充电宝被查，大闹机场。北京三中院，周迅被侵权案近日宣判，雅克公司被判赔150万元。广西钦州，荒唐家长教6岁男童开车被罚。各位好，这里是正在为您直播的热线十二，我是主持人王小磊。前不久，公安部在北京召开全国联合打击制毒犯罪专项行动推进视频会，截至到7月13日，共捣毁各类制毒场点89个，抓获犯罪嫌疑人575名，缴获毒品11.5吨，占国内同期毒品缴获总量的接近40%之多。我们来看下一条。大家都知道了，开车不喝酒，喝酒不开车，但是呢，总是有人心存侥幸，结果呢，难逃惩处。日前，黑龙江省讷河市交警在检查中发现，讷河市讷南镇居民于某在不具备校车营运资质的情况下，非法从事校车营运。执法人员于是拦停下于某驾驶的车辆进行检查。开门。经执法人员检查，驾驶人于某不仅未取得交管部门核发的校车标牌和道路运输从业人员资格证，属于非法营运，而且在开车的当天还喝了酒。抓一个学生，完你还给我喝酒，喝多久中啊？喝瓶啤酒。你这胆儿太大了。胆啥大？检测结果是74.7毫克每百毫升的酒精含量，发现于某饮酒后，我们将他带到讷河市人民医院进行采血。待血检结果送到恰尔市进行检测后，再进行下一步处理。据于某交代，他的车几年前从事营业性运输，期间因不具备校车资格私自拉学生，被吊销了营运资格。暑期临近，自己想趁着学生放假前再多赚点钱，就打起了非法营运黑校车的主意。目前，于某已经被取保候审，从事非法营运的车辆被扣留，涉嫌非法营运和酒后驾驶的违法行为正在进一步调查中。前不久，安徽省亳州市交警在辖区夜查酒驾时，发现一辆黑色轿车，看到交警后就试图绕路行驶，行迹非常可疑。交警随即上前进行盘查。驾驶行驶出去啊？打开车窗，对驾驶员进行询问的时候，我们闻到一股浓重的酒味，而且驾驶员呢很爽快地承认自己喝酒了，并且表示呢自己没有驾驶证。你想我拘留啊？我认了。快我喝酒了，还有嘞，来，我喝酒了，还有嘞，我驾驶了，好了吧？有证？有没有证？也没驾驶证啊。交警随后对该男子进行了酒精检测，该男子体内酒精含量为36毫克每100毫升，属于饮酒后驾驶机动车。男子喝了酒不假，但通过公安系统查询，交警发现该男子姓刘，持有 B2 驾驶证，并不是无证驾驶。那刘某为什么在现场主动承认自己没驾驶证呢？可能是当时酒劲还没有过去。通过进一步询问，交警了解到，当天晚上刘某是和岳父一起喝的酒，按理说酒后是不能开车的，这翁旭二人是怎么想的呢？据这名驾驶员交代呢，平时因为有家属规劝，自己喝过酒以后呢从不开车，但是这一次呢是在老丈人家，可能是二人都比较高兴，就都喝了点酒，两个人呢可能都喝多了，老丈人呢也没有对他进行规劝，所以呢他就一人开车上路回家了。被交警查到后，刘某非常后悔，因为饮酒驾驶除了罚款扣分，下一步他的驾驶证还要降级。我们对他做出了驾驶证记12分，暂扣6个月，并处罚款1500元的行政处罚。因为这名驾驶员持有的是 B2 型驾驶证，同时呢他也将面临驾驶证降级的处罚。仔细想想，前面那个校车司机喝了酒之后开校车啊，没有任何的这个生命安全的意识。后边这位，您仔细看视频了吗？他还有一条违法的，就是没有带安全带。接下来我们看看下一条吧。不久之前呢，北京市朝阳区有一个公寓，通过改善地下人防工程，让小宝宝们、让孩子们有了一个可以免费阅读的好地方。
我现在位于的是北京市朝阳区华展国际公寓的一处地下活动空间。这个地方现在呢已经被改造成为一个专门供本社区以及周边社区孩子们阅读和活动的场所。为改善社区文化基础设施配套不足，北京市朝阳区安贞街道办事处对属地人防地下工程进行了清理整治。独具时光青少年阅读体验基地就是其中的一个项目。特别方便，然后那个孩子随时都过来看。然后你像现在放暑假了，这个地方就是更合适了。独具时光项目创始人原本就是一位少儿图书编辑，对引导青少年阅读有丰富经验。所以引领孩子读好书，读高品质的书，所以这是也是很重要的一个环节。据了解，目前北京市用于居民停车、文体休闲等便民类人防工程有3536处，这其中地下车库有2530处，也就是说多数人防再利用方式为地下车库。这个目前呢，在咱们特别是咱们公益便民使用的这些人防工程，实际上遇到了在我们实践中遇到了一些难题，难题就是什么？可持续性很差，政府投资以后没有专业的运营管理。2016年7月，北京市朝阳区民防局和安贞街道办经过调研后决定，在不影响暂时防空效能的前提下，无偿提供场地开展青少年阅读基地项目，并由专业公司规划出资建设运营，引入这种社会资本进行专业化的运营管理，就是要解决在这个方面的问题。就是在这看书是免费的，但是孩子要把这些书要借出去，要办理我们独具时光的会员卡。独具时光通过周末讲座、传统文化体验以及儿童艺术课程等收入，为日常的免费阅读提供资金保障，以解决持续运营的问题。哎，这样的办法真不错，我们真的很希望能够在消防啊、安全达标的前提之下呢，可以给更多的家庭、给小朋友带去更多的便利。我们接下来进一分钟的广告，广告之后来关注河南项城追凶十七年。热线十二即将播出，河南项城，农妇李桂英追凶十七年案将重审，被害人家属索赔190万。浙江杭州，立体车库停车上演惊险一幕。欢迎各位回来，我们正在直播的热线十二，备受关注的河南项城农妇追凶十七年的案件呢，最近有了新的进展。这个案件当中，最后两名被抓获的犯罪嫌疑人于近日再次受审。2017年7月14日上午，河南省周口市中级人民法院在河南项城市人民法院开庭审理河南农妇追凶十七年案的最后两名犯罪嫌疑人齐好记、齐阔军。1998年1月30日晚20时，齐阔军同齐金山、齐学山、齐宝山、齐海营（后改名齐好记）五人在河南周口项城市南顿镇殴打村民齐元德、李桂英夫妇，致齐元德重伤，抢救无效死亡，李桂英受轻伤。五人相继逃到外地隐匿，后被河南项城警方网上追逃。李桂英从此踏上了漫长的追凶路，寻遍10余个省份，为项城警方提供犯罪嫌疑人的线索。此后，警方根据李桂英所提供的线索，1998年3月和9月先后在新疆和陕西将齐学山、齐宝山抓获，2011年3月在新疆乌鲁木齐抓获，2015年11月份在北京警方抓获齐好记。而李桂英用17年时间奔走10多个省市寻找杀夫凶手的事也被媒体报道，引发社会广泛关注。不久之后，最后一名犯罪嫌疑人齐阔军也在新疆被警方抓获。2016年9月，周口市中院对最后落网的两名被告人齐好记、齐阔军进行判决，两人分别被判处无期徒刑和有期徒刑15年。宣判后，李桂英等附带民事诉讼原告人以及两名被告人均提出上诉。2017年1月，河南省高院作出刑事附带民事裁定，认为原审判决认定的部分犯罪事实不清，遂撤销周口市中院的一审判决，发回该院重审。在这次庭审当中，齐好记当庭否认自己曾参与那次对李桂英夫妇的殴打。我打他了，因为我穿件好裙线袄的时候，是吧？打他了，脚下踩到一个小棍儿绊了我一下，我捡起来了。我记得就是到现在，快到不到现场的时候，现场之前。我捡起来一个小棍儿，一个树枝，可能就有人看到我捡到树枝，在我过去参加打架去，就有人放开口说要抓我。是啥树枝？是啥树枝？哪里有树叶子？这树枝吧？
在庭审中听了犯罪嫌疑人齐豪记的说法之后，李桂英情绪激动。此次庭审中的争议焦点在于定罪，控方、公诉机关和受害人皆认为犯罪嫌疑人的行为构成故意杀人罪，而辩方则认为构成故意伤害罪。两名被告人均否认实施故意杀人。庭审中，受害人的家属提出190万元的民事赔偿。这个190万的来历是包括死亡赔偿金、精神损害赔偿金、李桂英治疗的医疗费、交通费、误工费等合理的费用。庭审一共持续了5个多小时，此次庭审并没有当庭宣判。那这个案件最终的判决的结果，我们也将会为您来继续的关注。下边呢，继续来关注杭州的一起事件。陈女士前两天经历了非常惊险的一幕，她在立体车库取车的时候，差点就丢了性命。在浙江杭州清波派出所，记者见到了当事人陈女士，她正在这里协商处理刚刚发生的意外事故。当然吓死了！你是怎么反应啊？就空白一片嘛。我就想幸好我的小孩没在那个里面，我们当时很恐怖的，差一点点就死了，对不对？事发当天，陈女士带着母亲、妹妹还有两个孩子一起来到杭州高银街上的新宫桥立体车库内取车，然而就在此时变故发生了。我就进去取车，突然之间门还我放包的时候门还没关，来得及关的时候，这个车子就直接上去了。惊慌之下，陈女士大声喊停，可是立体停车库内并无人应答，而且车辆还在继续上升。然后我叫停停停停停停，这已经在半空中了，然后他一直没按，然后等那个工作人员过来才停住的。虽然车辆停止了上升，但是那扇还没来得及关上的车门却在上升过程中被车库的机械设备给压得变了形，车窗玻璃也被压得粉碎。它立体车库我不知道上面还有什么杠什么，就下面的跟上面的挤在一起了，然后门就一直卡上去卡上去，然后玻璃碎了掉下来。那么事发当时，立体停车库怎么会突然启动呢？到底是谁操作了按钮呢？他也不管我们里面有没有人，他想当然觉得这里是没有人的，然后就在按钮，因为他要取车。原来操作立体车库按键的是一位姓赵的先生，他的车子也停在车库里，所以他想通过操作立体车库的按键将自己的车降下来。经协商，车库负责人和赵先生一起拿出了15000元钱，根据陈女士的修车费用多退少补。虽然陈女士的事情是协商解决了，但是这立体停车库内存在的安全隐患却让人无法忽视。如果早一秒的话，我还在那个杠杆上，那就被挤扁的就是我的这个人了。如果再晚一点的话，我就车子启动了，我就开出去了，那也有可能这个车子直接掉下去，就发生爆炸事件。随着立体停车库被越来越广泛的使用，我们必须了解清楚它的操作规范是怎么样的。记者上网查询了有关立体停车库的管理范围，上面明确写明未经培训过的人员不得操作设备，而在操作设备前要确认设备区内无人员。如果说此次事故赵先生是无心之失，那么车库方面是否存在管理上的失职呢？那个时候现场是没有工作人员的，这个停车场找不到工作人员，或者在那个就是保安亭什么的。根据记者的实地观察，停车库内共有4个操作设备，但是无论在操作设备旁还是整个车库内，都没有任何关于不能随意操作该设备的提示。我们在管理上面有这方面的欠缺的地方，那么我们在后面再改进。立体停车场虽然在一定程度上缓解了停车难的问题，但是这其中存在的安全隐患也不容人们忽视。接下来我们要连线到的是我们的特约评论员张斌。张斌您好。你好小磊。虽然说立体停车库他们应该是负担一定的责任，你比如说他在那个操作的旁边没有明显的标志说非经这个培训这个不能动，但是我更想说的是这位随意操作的这位姓赵的男士完全没有任何的安全意识，就是不能够随便去操作这个立体停车库，这其实是一个安全的常识。这种随意的操作，这种对安全的淡漠，您怎么看待这个问题？应该说呀，立体停车库呢，当然有效的土地的节约了资源，但是呢，同时大家要注意，它里面的风险也是非常大的。没错，首先这样的一个立体停车库，它是采取的循环这个放车的，那么几吨重的汽车吊起来，显然这里面会存在一些隐患。我们其实梳理这些年啊，立体停车库普及以来发生的事故，只有极少部分是因为设备老化等等造成的，更多的就是因为没有操作资质的人员，或者我们的车主图省事儿，
啊，觉得这个自己操作没问题，最终造成了一系列的这样的相关的事故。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讲，我觉得呢，这案例里面的这赵先生，也就是说私自操作的，他要负最主要的责任。对。同时，我们的停车场没有进入到更好的一个监管的这样的一个程序，显然也存在重大缺失。我跟大家要说的是，不能心存侥幸，这好在是伤了车还能赔偿，如果伤了人，这麻烦恐怕就大了。没错，所以在这里我们再次提醒，类似像赵先生这样的人，无论您有多急的事，一定要记得这条安全常识，像这样的东西是不能随意自己操作的。我们再来看下一条。7月16号，中华慈善总会艾维尔创新教育基金正式成立。那么基金会的第一次的活动呢，就在辽宁的沈阳举办。7月16日，辽宁沈阳苏家屯沈水实验学校来了一群特殊的客人。我是来自北京市第18中学初一年级的韩超。北京市第18中学初一年级的何宗仪。初一六班的夏春秋。这些来自北京市第18中学的学生和沈水实验学校的学生，除了进行文体活动、创新课程的分享外，还共同开展了为期2天的慈善联合行动，一起走进同龄困境学生家中，结成帮扶对子，捐赠书籍及助学款。这是中华慈善总会艾威尔创新教育基金举办的第一次活动，旨在助力慈善文化走进校园，让这些中学生在交流活动中学会感恩。目的是让学生通过这个共享交流，是吧，这个培养这个学生的爱慈善公益爱心，同时啊，对着关注社会的发展，关注东北的振兴，具有重要意义。接下来要进一分钟广告了，广告之后我们要和您一起来关注最近大家都特别关注的一个事情，青岛机场一名女子大闹机场。热线十二即将播出，山东青岛女子违规携带充电宝被查，大闹机场。重庆云阳驻考电信诈骗案告破。北京三中院周迅被侵权案近日宣判，雅克公司被判赔150万元。乘坐飞机呢，不能够携带超标的充电器，而且不能够在飞机上用充电器给手机充电，充电器不能够托运，这其实呢已经成为了我们的一个出行的一种安全的常识，也是严格的规定。青岛机场有名女子认为这样的规定可能影响到了她，于是呢，她大闹机场。哎，你干嘛？我不跟你们商量了，行不行？你往里边，你们有没有讲不讲理？不，你往里边出走，不，这个充电宝，抓起来！不，一会儿公安就来了，好不好？行，先别抓不着我，把我抓起来，给我走！你这个充电宝不能带，你有事儿，我回去。不，这个女，我跟你有事儿。我知道你有事儿，这个充电宝我可以帮你协助一下，给你发个快递也行，因为它没有标识嘛。这是机场安检人员用记录仪拍摄的画面。事情的起因跟一个充电宝有关。事发当天上午7:07，这名年轻女子正常进入安检通道。此时安检人员发现该女子手机上有一个手机壳式充电宝，但经过查看，上面并没有标注电池容量大小。随后安检人员告知女子，该充电宝不允许携带登机，可在机场暂存。但是年轻女子并没有听从劝阻，而是直接硬闯，甚至还对安检人员连打带踢，一度导致安检通道被封闭。严禁携带标识不清的充电宝，不行有一条规定，你留个地址，我帮你发个快递。我好好跟你说了，我也好好跟他说了，你们就是不让我带，他有标识。标识在哪？我也不想跟你们闹了哈，这个手机壳我不要了。你找你们领导过来。你别激动。你行是吧？不是，好，那就关闭通道，关闭通道。你别激动。找不着你们领导过来。随后，机场安检人员报了警，同时继续跟这位旅客耐心解释相关规定。大约10分钟后，公安民警赶到事发安检通道处。那个女孩子家哪那么大仇恨啊？你说本来很小的事情，你可整那么天大的多，拿这些东西呢？能配合？那我坐你的飞机呢？坐你的飞机拿。啊，飞机呢？飞机你还坐飞机啊？女子被带到派出所接受询问时，情绪已经平静，也意识到自己的错误。经询问，女子姓张，到青岛看望亲戚，当天准备乘飞机回家，结果还没上飞机，就先上演了这么一出闹剧。依据相关法律规定，张某将面临治安拘留5天的处罚。我觉得我充电宝是合规定的，但是我一直没有看，它上面是没有容量标识的。
当时为什么会情绪那么样的失控呢？因为家里的一些事情，心情不好。我想对青岛机场，说声对不起，扰乱你们的公共秩序了。我们想说的是，希望这名女子说的都是真心话，真的认识到错误了。要特别提醒她的是，如果没有在机场把这个手机留下来，大家会注意到它是可以充电的，这种像手机壳一样的充电宝。那么上了飞机之后，即便是她关上了手机，而这个充电宝还是在不断的给这个手机进行充电的，这是非常非常危险的行为，有可能会引发更严重的空中的安全事故。我们来看下一条。最近的一些不法分子盯上了各种国家考试的商机，打着出售考试试题或者说出售答案的幌子来行骗。今年的六月份，重庆警方就破获了这样的一起诈骗案。2016年12月20日，重庆市云阳县公安局刑侦大队接到群众报警，一名准备参加职业药师职称考试的男子在报考过程中被诈骗4000余元。云阳警方顺藤摸瓜，串并出8起类似案件，案件涉及全国多个省份。单从这个案子看，金额不是特别大，但是从这个案子的这个本身来讲，它的受害群体是这个全国的这个职业考试的这个考生，可能涉及面比较广。重庆市公安局反诈骗中心和云阳县公安局联合成立专案组侦查该案。2017年5月，该案被公安部定为部督案件。经查，犯罪嫌疑人分布在广东中山、湖南株洲等地，以出售各类从业资格考试答案及修改考试成绩等为诱饵，骗取受害人钱财。最终查明，这个案件涉及到全国多个省市，涉及受害人4000余人，涉及到受害诈骗金额3000余万元。在掌握充分证据后，6月18日，重庆警方展开收网行动，捣毁犯罪窝点15个，扣押涉案电脑130台，涉案银行卡360张，追回被骗赃款360余万元。涉案的72名犯罪嫌疑人全部被抓捕归案，目前该案正在进一步侦办中。我们来看下一条。福建雅克食品有限公司侵犯周迅姓名权、肖像权一案，在北京第三中级人民法院2审开庭审理，而且当庭作出了宣判。据了解，周迅与福建雅克食品有限公司的合作从2003年开始。在最新的一份合约中可以看到，周迅的代言期截止至2014年11月24号。同时，为了方便福建雅克食品有限公司在周迅代言期结束后下架，代言合同还约定了福建雅克食品有限公司有2个月的下架时间，就是15年1月24号，以后。是绝对在任何场合都不应该再出现啊！就是周迅的姓名跟肖像，还有其他一些素材的。但实际上就是福建雅克食品有限公司呢，却在持续的使用周迅的姓名跟肖像做这个广告宣传。据了解，在下架期限结束后，未经周迅本人授权，福建雅克食品有限公司仍然使用周迅的姓名及肖像进行产品推广，但福建雅克食品有限公司表示，该公司官网上早已没有涉及周迅姓名及肖像的广告物，不存在故意侵权的行为。2015年代言期满之后，因为内部人员离职的原因，未能及时清理更新网站的内容，但是在收到被上诉人起诉材料后，立即删除了这个含有上诉被上诉人姓名和肖像的照片视频，因此上诉人不存在侵权的故意。一审法院认为，福建雅克食品有限公司的行为已经侵犯了周迅的姓名权和肖像权，应当承担侵权责任，判令福建雅克食品有限公司在其官网首页刊登致歉声明，向周迅赔礼道歉10日，并赔偿其经济损失150万元，公证费1271元。福建雅克食品有限公司不服一审判决，上诉至北京市第三中级人民法院。经2审开庭审理后，北京市第三中级人民法院对此案进行了当庭宣判。法院认为，雅克食品公司在与周迅的代言合同约定的使用期限届满之后，以盈利未经周迅同意，以仍以盈利为目的，继续在其官方网站使用周迅的姓名和肖像，进行商业广告宣传，其行为明显侵犯了周迅的姓名权和肖像权。本院判决如下，驳回上诉，维持原判。目前，当事双方对判决结果均表示认可。一分钟广告之后，我们来看看安徽的车坚强。热线十二即将播出。安徽滁州，面包车被货物包裹，行车视线全被遮。浙江杭州，男子手持弹弓专砸汽车车窗盗窃，
广西钦州，荒唐家长教6岁男童开车被罚。安徽有一台面包车把好几次才能拉完的货物一次性全都扛在自己身上，很艰难的上路了。他虽然很坚强的上了路，可是驾驶员一旦出了事儿，那可就不是小事。近日，安徽滁州交警在巡逻时发现一辆沿着滁州大道由北向南行驶的面包车，这辆面包车的外形引起了交警的注意。当时啊，该辆面包车全身被塑料包裹，携带的物品所覆盖，挡住了前后的车窗视线，驾驶员不断地伸出头观察路况，非常危险。见此情况，我们驾车上前，在保障对方安全的情况下，示意他靠边停车接受检查。该辆面包车车身上的货物只用一根绳子固定，随时都有坠落的风险，而在车内驾驶员根本没有丝毫的行车视线，十分危险。整个前面都挡住了，你这样的安全吗？不安全。不安全啊？那你开的时候你怎么看前面呢？我侧一点。头从玻璃上伸出来啊？侧一点。侧一点啊？侧一点，侧一点能看到吗？像这样在行车过程中将前后车窗视线遮挡，一旦遇到突发情况，很容易造成意外的发生，酿成不可想象的后果。这辆面包车如果正常拉运这些货物，需要来回三趟。为了图方便，驾驶员郭某干脆直接将所有货物全部塞进车厢，多余的部分则绑定在车身。行车过程中，郭某只得把头不停地伸出窗外查看路况，勉强行驶。针对面包车驾驶员违反规定载货的违法行为，我们依据《道路交通安全法》的相关规定，给予200元罚款的处罚。有人为了省事遮挡车窗，也有人为了逃避超速拍照遮挡号牌。前不久，山西高速交警20队民警在荣乌高速巡逻时，发现一辆红色轿车故意遮挡号牌，在车流中反复穿插变道，而且车速极快。巡逻民警立即拉响警报，喊话提示这辆车减速靠边停车。两辆红色轿车靠边停车了。随后，狂奔的轿车在密集的车流中驶入应急车道，而当时正是车流高峰期，该轿车最终被堵在路边。为什么要遮挡号牌了？咱们来，咱一会儿开的到了收费站，那有个大站，那比较安全一点，到那儿处理，就要到主线上了，不安全。经询问，这名女子称有急事需赶回北京，遮挡号牌就是为了超速行驶。随后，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道路交通安全法》的相关规定，执勤民警对这名司机遮挡号牌、超速行驶、占用应急车道等违法行为，处以罚款600元、记21分的处罚。能够感觉到哈，车是豪车，人也打扮入时。尽管遮上了脸，可是通过画面还是能够看得出来，在接受处罚的时候，态度依然很傲慢。可以傲慢，但真的出了事儿，那就得你自己扛。接下来说另外一件事情，不要把自己的车当成保险柜，这个咱们提醒过大家，但是呢，有些人可能一时疏忽，结果就被人钻了空子。浙江杭州的交警抓到了这么一个窃贼，他用打鸟的弹弓打车窗偷财物。近日，浙江杭州公安局余杭分局唐旗派出所接到辖区多起车窗玻璃被砸、车内物品丢失的报案。警方调取监控后发现，犯罪嫌疑人所使用的工具竟然是打鸟用的弹弓。在唐旗小区的停车场以及那个景区停车场，后来我们通过那个视频侦查，先是就是说有选择的寻找这个目标。监控画面显示，凌晨2点多，一名男子出现在一辆白色轿车旁，在用弹弓将车窗玻璃击破后，他就躲了起来。在确定周围情况安全后，男子再次出现，对车内物品下了手。整个过程前后也就4-5分钟时间。警方在通过监控锁定犯罪嫌疑人后，很快将其成功抓获。据犯罪嫌疑人李某交代，他使用的弹弓是从网上花了100多元钱购买的。开始只是用来打鸟，一次偶然的机会，他用弹弓击碎了一辆汽车的玻璃，并拿走了车内的财物，之后便一发不可收拾。一般在1点半左右，是90%的人最想睡觉的时候。嗯，我弹他这玻璃马上就碎了，看不到的我不会去敲他的，我不会去动他的。就比如说里面有钱啊，什么等等等等啊，我才会。目前，李某因涉嫌盗窃已被警方刑事拘留。
不久之前，广东警方接到了群众的举报，说一款手机应用软件涉嫌网络诈骗。那么，这是一个什么样的骗局呢？打开这个手机应用软件，映入眼帘的全都是色情视频。警方调查发现，该犯罪团伙就是用这些色情视频作为诱饵来进行诈骗的。看了大概20秒的视频之后，它就会显示第一次充值，大概第一次是也就30多块钱一次吧。然后充值完之后，他会换另外一批视频，然后再去点击看的话呢，他接着大概也是过了20秒或者30秒左右，他就会再次以第二种理由去让你继续进行充值。民警侦查发现，该犯罪团伙在全国推广代理商账号有100多个，渠道商账号有5600多个。犯罪分子与不少广告平台合作，将这款手机应用软件的广告挂在其平台上，每天给广告平台几百元至5000元不等。我们这个公司，它短短一个月，我们掌握过来的话，一个月这个流水都有1.2亿，所以它这个其实还是涉案的，还是挺厉害的，就安装量每天都有几百万的安装量。由于案情重大，涉及全国11个省市以及多个地区，广东省公安厅立即抽调江门市局警力组成专案组，将此案列为安网6号专案部署开展侦查。最终，专案组赴海南、广西、山东等地进行收网。截至目前，共抓获犯罪嫌疑人100余人，冻结银行基金5100多万，给付银行账号198个。提醒人对规范犯罪团伙的全力予以打击。我们来看下面一条消息，有一段视频呢，在这个朋友圈里边最近在被传。拍摄视频的呢是，驾驶员的开汽车的那个人的亲人，但是开汽车的呢，那是一个6岁的小孩。跪着踩刹车，跪着踩油门啊！从视频中可以看到，一个男孩正驾驶着一辆车行驶在街道上，而这段视频也迅速在朋友圈内疯传。7月11日，广西钦州浦北警方对此事展开调查，通过对视频内街景进行分析，同时调取视频监控，警方很快锁定了目标车辆，并电话传唤相关人员接受调查。那个小孩是谁的？你的。有多大了？你是怎么想的？你把孩子给他开车？觉得好玩。你不担心吗？通过调查，车主姓邓，广西钦州人。7月10日下午4点多，他驾驶一辆白色轿车，搭载着6岁半的儿子以及2名女子到浦北办事。在返程途中，儿子一时兴起，想要亲自开车试试。邓某竟然同意了这一荒唐请求，于是儿子坐在邓某的膝盖上，操控起了方向盘。坐在后面的2名女子，一人指挥孩子开车要记得踩刹车，记得踩油门。一人用手机拍摄视频，并上传到朋友圈。整个过程约1分钟，车辆行驶了200米左右。认识到自己错在哪里了吗？给车小孩子看。根据《道路交通安全法》第99条规定，将机动车交给未取得机动车驾驶证的人驾驶，会处以200元以上、2000元以下罚款，同时可以并处吊销机动车驾驶证。目前，邓某的驾照已经被扣留，案件正在进一步调查处理中。我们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张斌。张斌，您好。你好，小磊。我们看到了刚才这条视频，我不知道您会作何感想呢？这些年啊，随着汽车的普及，我们看到未成年人驾车的现象时有发生。当然，这里面啊有很多的不同的原因，比如有的是因为这个农村地区的孩子从小就是帮家里干活，开这个车呀，三轮车呀，农用车啊，比较熟练了，随意就上街了。有的是呢，偷偷的这个学会了驾驶技术，然后呢自己呢悄摸的上车上街去这个练手。但是这里面啊，最可恶的就是这种什么呢？就是父母亲自来教自己的小孩来开车，这种什么行为啊？刚才我们片子里介绍了，按照我们国家的相关法律，那么要处以200元以上、2000元以下的一个罚款，这是对于交给没有驾驶执照的人开车的处罚。而对于未成年人，某种意义这已经是属于以危险方式危害公共安全了。所以我们的家长啊，更多的说我是家长，我要管孩子啊，我要让他教育的好，学习的好。但是他忽略了另外一个责任，叫监护人。监护人的第一要务就是保证被监护人的人身安全。
所以从这一点上来讲，这些父母是非常不负责任的。他不仅给自己和孩子置于险境，同时也让公共安全受到威胁。因此啊，对于这样的一些现象的出现，我觉得是有必要进行相应的一个严厉的惩处的。同时呢，也要让我们的家长加强这种监护人的观念。因为父母是孩子的第一任老师，你是什么样，你的孩子未来就会变成什么样。所以其实说得很对，逆子就等于杀子，这样的行为其实就是把他人和孩子都推上了鬼门关，真的是要提醒这些家长注意了。感谢收看，明天见。家人寻找王阳令。王阳令，男，1992年10月28号出生，1995年7月12号左右于贵州省贵阳市沙冲路陈庄坝走失，父亲名叫王作宪，母亲名叫廖。体貌特征：左右手臂上各有一颗痣。知情者请联系宝贝回家志愿者协会，宝贝回家接待群 QQ 号码18405333。